安克，就是他。咱们再多给他点压力。这样正好，让他猜不透我们到底咬得有多紧。明白。B 组收到回复。B 组收到。目标正在离开小区，跟进。我竟然没想到，一组冰冷的数据，竟然要以那么多人的鲜血为代价。科学不就是为全人类而服务的吗？早知道是这样，我宁愿不做这个项目。这绝对不是您的错，我也是到今天才完全理解，为什么资源和战争两个词总是一起出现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不知道还有多少沉睡者在蠢蠢欲动呢。这个技术关系到国计民生，更关系到国家安全。因为这个技术的突破，我们国家的力量才会更强大一些。这也就意味着我们能更好地保卫和平与安全。政府与鼎华的合作正式展开，我们一定会为鼎华营造一个安全的科研环境。所以，邹教授，您之前说的事情千万不要自责。还有就是这件事情还不能公开，我也是按照要求提前跟您通个气儿，所以请您严格保密。进来。林总。好，林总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告辞了。谢谢您。我送他。昨天晚上市公安局的宋局长给我打了电话，简单说了一下近期情况。这段时间你是怎么一个人扛过来的呀？你做得很好，辛苦了。所以，你的事儿现在是个什么情况？他们跟我说，事情调查清楚之后，我还要出庭作证。我自己也犯过一些错误，所以很有可能。苗总，你还愿不愿意留在鼎华工作呢？鼎华对我来说是我的一切，可是我现在这种情况，适合留下来吗？我知道。调查和判决的过程肯定会非常漫长，但这段时间你有权利工作呀。如果最后的判决结果是你不得不暂别鼎华，我希望你知道，鼎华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。嘿，辛苦了。睡醒了你？给我3天3夜我也睡不醒。我来吧。好，那我去眯会儿啊。哎，眯不了，我刚好碰见宋局回来，他说要见你，你精神一点。除了宋局啊，还有另外一个人，你肯定特别想见他，啊。请进。哎，宋局啊，您找我？你坐吧。你简单汇报一下现在的情况。是，今天上午，陈雷进入了一处居民区，应该是他事先就设置好的安全屋。他在离开的时候，放火烧了一个行李箱，我们的人冲进去，抢出来了部分证物。伪造的各国护照8本，伪造的中国公民身份证5张。就这些，有没有找到什么能牵出线来的东西？剩下的就只剩下一些衣服和现金。继续说。之后的一整天，
陈雷先后前往了3个不同的酒店开了房间，期间多次使用反跟踪手段，很明显是在迷惑并摆脱我们，但是都被安静他们咬住了。很好，这说明他还没有认命，自认为还可以继续逍遥法外。我们要的就是这种心态。他现在的位置在哪儿？最后他选择入住了西泽路上的一家宾馆，这个地方选择的很讲究，周围环境复杂，而且酒店本身就有数个出入口，极有利于逃脱。另外，他还购买了大量的生活物资，好像要在这个地方住上很长一段时间。监控布置好了，安静在现场。对了，宋局，子轩说，您带了一个人回来，还是我特别想见的人。乔西川。乔西川。我能要求我的待遇再好一点吗？考虑到你的身体状况，省厅的同志没有对你进行高强度的讯问，把你押送到这儿来，也尽可能提供了舒适的交通条件，对你还不算好吗？别忘了，你可是犯罪嫌疑人。很多问题你可能已经回答过了，但是我知道，你们有你们的规矩嘛。你的名字到底叫乔西川还是徐鹤，或者和平？干我们这行的名字有那么重要吗？对吧，马总？这个问题你应该可以理解的。正面回答问题。我的出生证明上写的是3门楼。不过我觉得你们还是叫我乔西川吧。这个名字我已经习惯了，而且你们叫起来也顺口一点。也就是说，其他2个身份，你并不否认是假扮的。